离开心操担心所有喊我迁就铺着淹没会好地秀温热风过沉浮后如旧观全铁石始终落寞月下锋芒在或阴霾这只树只分黑白时间混沌声谁心执着偏将它劈开举目望感受在外人间的百态如此才算真的澄清了谢氏晚音进入纳氏宗祠敬香告天叩响仙尊那仅此今日起我便是你的妻了这是大雨婚制结契夫妇要给彼此环佩簪发讨一个同心连理结发白首的彩头离开心操担心所留恨我千秋铺着淹没会好体修温热风骨沉浮后如旧观全铁石始终如梦执手于耳共雪白头没想到你还会准备这些你幼年罹难家中无亲如今成亲了也该告知先人让他们宽心我还记得那天你站在雨里撑着伞天朗地阔但是好像就只有你一个人我当时就在想你小的时候没有经历那场祸事会怎么样你会在一个父母恩爱家世显赫的环境中长大成为全安都最耀眼的世家公子也许会经过父母之命媒妁之言纳吉下聘求娶于我你也许会跟我阿兄成为朋友一起练剑谈笑风生
是我母亲的亲姐，就算再来千次万次，我那家没有生还的机会。你知道为何吗？因为我根本不是那陈安的儿子，我是皇帝的孽种。当年皇后无子，有力有力，他下药将我母亲做了，有力呀有力呀，想让我母亲替他诞下皇子，有力呀，谋取太子之位。可谁曾想，他竟同时怀上了身孕。一年后，皇后诞下李直，我这个满身是毒的人没有了利用的价值。母亲以为只要隐瞒一下我是皇帝的孽种，皇后便能容下，可是我的身世毕竟是后患，因为我皇后和国丈还是屠杀了那家卖国。我一直埋怨上天让你身中疾病无情无义，现在看来也许是件好事，你们活下去了。今儿阿娘一会儿跟你玩个游戏，一会儿无论你看到什么都不要说话，不要动，听见没有？无论命运对你多么不公，不要忘记心里的那些善念，快亲自晚后，那家中仆用自己的孩子偷梁换柱，将我抱下。有时候我也在想，为什么我不是那成安、林兰的孩子？就算他们只是平民百姓，皇室血脉，皇室血脉，何其不堪！我身体里面流的血液，我无时无刻、无时无日，都让我觉得恶心。或许根本就不该讲生于世，阿姨，你知道吗？如果有可能，只要我早夭，那家才有可能生还。
那锦慈，你听我说，你们那家世代簪缨，你母亲用生命守护了你，你比得上任何一位世家公子，你明白吗？壮都不是你的错，血脉你也不能选择，但是你不能用仇恨来惩罚自己。这可是陛下赐予本宫的，你好大的胆子！奴婢不敢，请皇后娘娘明鉴。什么？你是说我污蔑了你？奴婢不敢，这十宫里多人便可作证，奴婢并没有靠近皇上御赐的茶盏。多人作证，你们谁看见了？能给他作证？往前来。让本宫看看，良人，长嘴三十。我倒要看看你这张小脸被打成猪头，还怎么勾引皇上？太医，来看看这个小贱人是不是在装死。是。禀皇后娘娘，是喜脉。什么？这位小主已身怀龙胎，越狱了。小哥，来了。爷，给我备辆马车，我要回安都。爷，但我看您有伤在身，这安都路途遥远，您要不在这歇几天再走？快马加鞭的，身体可熬不住啊。安都有我未过门的妻子，此番回去我是去娶亲的。得嘞，这就给您安排。便是刀山火海我也得去。泪光
浅的认真，烟花如雨，转瞬之间冷，我迷途今眼前不能稳，如愿阴晴圆缺，怎容他多问，你我心将相别缘分念的前尘，红尘却